好了，有请日本新风将铃与奈。To start the party tonight, we have the crush. Wow, the Rise Champion of Japan 2014. The Lancer K2 Lightweight Champion of Japan, Leo.平均60 KO 对手，2014年日本 Class 回来冠军，2011年新出的道全日本 K2 轻量级冠军。咱们在座的正前祈祷，下面即将出场的是中国先锋战士的坚强无畏、誓不回头。我们的中国悍将冯天豪在深圳8进4中表现出了非常优秀的拳手素质，他战胜了日本的名将藤桥光，4进2比赛战胜了中国选手宋世强。今日一战必全力以赴挺进冠军，中国先锋将冯天豪。Play boys and play girls, party people, welcome to the year 2012. Make some noise! This is 60 kilograms, top of Asian Hero Legend semifinal. He's 60 kilograms Hero Legend qualification champion 2016. Fong Tianhao. Fong Tianhao 来自吉林。从杨伯君俱乐部，18岁，1米77，60公斤，23战20胜3负5次 KO 对手。2016年全国泰拳锦标赛57公斤级第三名，2016年全国自由搏击锦标赛57公斤级冠军，2016年英雄传说亚洲巅峰选拔赛60公斤级的冠军。他就是中国先锋战士冯天豪。本场场上裁判谭斌，重阳搏击俱乐部。哦，刚才看，再看到潘卡斯的连续的右拳，有两个右拳啊，击中的非常狠啊。这个佩塔斯他的擂台名，就是叫佩塔斯，是因为他非常喜欢原来在 K1
打拳K1 的活跃的一名大级别选手，丹麦的选手，叫做佩塔斯，所以他就起了佩塔斯这个擂台名。他原名叫加藤凌于奈，就是现在虽然这个比赛刚刚开始啊，我们知道这个英传说的第一场今年的比赛，但实际上这个选手，这个日本选手是这次来到阿拉善的这些日本选手里面比较有名的一位，因为他是属于日本和日本的 Crush 和 K1 循环圈里面的一个选手啊，他曾经参加过这个日本的这个 WO 硬拳哦，这个是刚才重击，裁判现在给中方选手五秒。冯天豪挨了非常重的一个后手右拳啊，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佩塔斯这个选手，他曾经跟日本的冠军叫大雅啊，不，日本的冠军的选手啊，斗士打到这个加时赛啊，是日本的这个现在新生 K1 的 WGP 的前八强。哦，又一拳，又是右手一拳，这回是腹部，好像看起来这个受的重创很重。但是中国选手冯天豪又重新站立起来，示意裁判他还可以继续比赛。哦，他非常的这个顽强啊！中国选手冯天豪很顽强，已经两次击倒了。啊，我们看到他还发起反击。这时候体能还是有些下降啊，连续遭到两次重击的话，短时间内能恢复过来。哎，这个比赛应该结束了，差不多。如果是三次读秒的话，按照规定的话，这次没有读。裁判认为他是滑倒。认为是滑倒。但是他拳非常重，看得出来冯天豪对他的拳的抵抗力是。比赛还有差不多十秒结束，看他能不能熬过这个回合。第一回合。对中国选手冯天豪来说，还是挺艰难的这个回合。对，非常难啊，这一回合就被击倒两回。我们都知道这个雷奥纳佩塔斯啊，就是他原名叫加藤凌于奈的这个日本选手，他是在今年4月21号进行了日本新生 K1 赛事 WGP 60公斤级的比赛中，曾经跟这个日本的这个冠军斗士打了4个回合啊，他第一回合就把斗士给击倒了，所以说他是非常有实力有能力的一名选手，他是日本的现在60公斤级的前八强的实力啊。我们冯天豪这个小将今年只有18岁，那么我们在赛前也采访了一下这个康恩老师啊，就是中国这个自由搏击队的教练，他就说冯天豪的意识好全面，近距离的贴靠差一点，所以刚才我们就看到这个凌于奈的2、3次啊右手拳都是右手拳非常重，那么击中他，其中有一次是无遮挡，第一次是无遮挡直接就把冯天豪给击倒了。这还是我第一次到这个大漠赛场来啊，去年英雄传说就是在大漠举行的总决赛，比如说去年那一次是在敦煌，对，这一次是在阿拉善啊。但是阿拉善这次这个沙漠给我们的感觉有点像拉斯维加斯户外比赛的感觉。我们来看第二回合的比赛。冯天豪，我觉得这个防守啊，他这个既然都知道对手的这个右拳重了，你这左拳要举起来啊，要在脸边要贴上啊。我觉得冯天豪本次比赛好像状态刚进入比赛的时候好像状态不是特别的好，因为在上一场比赛就是在8月20号英雄传说的深圳中日赛区的这个亚洲巅峰晋级赛的时候，他接连是击败了日本拳手藤桥光还有中国选手宋世强晋级，那么实际上这名18岁小将我们对他还是说很看好的。对，因为这个康恩说他的速度还是比较快的，有反击迎击，当然他毕竟是这个人家这个日本的这个老将啊，雷奥纳佩塔斯就是加藤凌于奈，他这个实力还是很强的，毕竟是属于日本成熟型选手了啊。而且在今年8月24号比赛中他还是击败了判定击败周彪，然后是 TKO 方式击败了谢宇航得以晋级。他现在有点游走啊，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啊，拿黑色拳套的是日本的选手加藤凌于奈，啊，擂台名叫做雷奥纳佩塔斯的。哦呦，这个刚才这膝好像也是对对对，顶到了这个肋骨，非常流畅的一个组合。就日本选手啊，打这个组合打出来以后，他这个平衡感不会掉啊，非常好啊，对，平衡感。
有个夹进这个动作，这是犯规啊，这是一个犯规，裁判对他已经第二次提示了。放，低扫低扫。这下已经，我觉得好像是起不来了啊，没问题。好像刚才那一记膝已经踢的这个击到头部了。是是是，这个右膝，哎呀呀，顶不住了，顶不住了，顶不住了。哎呦，这小孩真是顽强，顽强啊，顽强啊！站起来，重新。所以英雄传说并不只是有赢的英雄的传说，输的也是比赛结束了啊，双方这个实力还是有些差距的。对对对，这种对于保护年轻运动员啊，这种判罚还是很值得肯定的。对，我看底下的助手也都在笑啊，就说明对他的表现还是比较满意的。毕竟对方的这个日本选手还是非常强，日本现在前八强的实力，能跟日本冠军能够把日本冠军都能击倒的，而且是分歧判定输的。这是他这个犯规，当时这个犯规的扭摔动作。可以看看啊，这是一个上头的膝，左膝啊，直接顶在头上了。最后，延时选手2016年。好，那这样，日本选手林云奈在第二回合以 TKO 方式击败中国选手冯天豪，晋级了这个决赛。他是为了这个比赛，本来说这个10月15号在日本有 Crush 的16强的比赛的，他是因为上一次在英雄传说晋级，所以说他就没有再参加 Crush 那。